这里。哇！不要点，太干了。好。哦。好。我这个很远就可以拍到，你再想一个。这点了吗？哇，这样都吃。哇！开玩笑的。大探星的线。我真的这射线很短哎。我们这里啊，如果没有下午是礼拜天，那个夜市那边的，我们这里就可以看到，每天都有人在放烟花。哦。所以我们这里没有分什么过年不过年，平常都可以放。你们要点吗？这个？没吃。随便一只吧，给你们选吧。Evan，你全部放进去，另外点。前面的都放过了吗？你再点的那个已经放过了，就不会亮。还没放。没有，全部都没放过。你们 scotch tape。你干嘛？不要射我！对，没有啦，这点过了，我看弄他走，开玩笑。哇，这2点。这个谁放的？无聊哎你！三只一瓶你玩的。是，我太贪心了。你要 try 给你 try 给你 try。应该，我看不到线哦，不行不行。我点1只都很辛苦了，点3只。很小啊。这样。它线粘住了。现在底线那里。